韩国进口，千川吉伊卡哇冰箱贴盲袋，再拆10包，重复，又重复。新的栗子馒头咖啡，又拆到新款吉伊小巴讨伐棒，重复。讨伐棒又重复，重复，重复，又是你，最后1包了。只有开到2个新款，又是重复满满的一天。吉伊卡哇周边开箱。